这里有个口，把它打开，把手放进去，这个位置把它放进去就可以。这样可以打开的，不要留，谢谢。一样的，规定一样的。这个位置打一个小花。啊，把它解开，把下面这个位置抽起来搭一下肩膀，这个是蝴蝶外套，把它这个位置呢拉下来，然后往后面，这样子的话就是个背心，哎，交叉一下，这个是八字，往头上这个，有点子，有点子。一块布咧就几万样，最主要的是它是可以把它当成一条裙子来穿，这样子打开，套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位置把它套出来就可以了。打一个，你可以从这里一个是打，这个是裹胸，哪个是一个？啊，或者你这样子把它打开，从中间这个穿过去，直接把它做一个。对。